鸟，邦邦啊，未松处的花。佣兵祭司前锋机械师蜂拥而至，搭配机器啊呸，那什么，这叫什么阵容？反正蜂拥而至就对了。这边哎，开局被电车给撞就行。然后这边是有人吗？哦，儿子，哇，爽翻了，可以打一刀的，这样子存在感更多。炸一下打一刀，存在感更多是不是？那这边看一下机械师爆点了在哪里？不是，他这边爆点应该是刷到人了吧？没刷到人吗？刷到了吧？哦，一路拉点跑来着。前锋摸个魔术棒就有故事了，兄弟们。他这边摸了个魔术棒的话，哎，这边还细，刚刚那里细节你注意了吗？他细节看这个人的感觉，哎呦，这儿子放的遥控炸弹有了，然后这边闪现也放好了，遥控炸弹加一个闪现，好吧，最奢侈的做法。对，二零雷，哎，没连到，不过没关系啊，这里应该能够爆 ，nice。这边佣兵来扛刀吗？爆 ，nice。然后这个背景我稍微改一下，这个符合真是很想摆，好吧？哎呀，再一刀，哇，闪现一滴，果断，看到没有？这才叫果断。而现在以及咱们的梦商，他已经是那个登上国服榜的黄衣之主，你去黄衣榜搜一下就有他。然后这边放个炸弹，哎呦，这边哎被炸到，有点可惜。那这边来天启，哎呦，直接拍一下，不过耶。特别对象啊，不对，可以，因为这边他们修机慢，外面只有一个祭司在那个，而且这边那个机械师也算飞掉了一刀，一刀 nice， 这边前锋比较稳的，那这边不考虑拉球准吗？因为这边佣兵的话，他可能最多也就两层战，最多两层最少一层，大斧这边放一斧，然后直接切，拉球过来不撞，但是这边换挂佣兵，哎也不是不行，实际上，那这边咱们就看一下他怎么做吧。那边丢个炸弹，25秒应该是刚好过半了，但是佣兵的话还是调个30秒的吧，还是说他等会儿要用这炸弹搞之前前锋撞，一刀打死，后面什么都没有，哎完了，这个祭司，哎哇，这祭司竟然不投你了，这边他闪现换盔是这看样子是稳的呀，这个一刀，那这边第一械师不摸道具，不对，应该是摸了什么出来，没摸啊，这边。那这里我们就注意一下，看看他这边是怎么处理的。机械师，他对呀、他不是半血哦，他应该是被祭司摸好的，然后那个的。那这边佣兵差不多可以倒地，然后前锋他因为有飞轮，应该是已经互摸好了，只是不敢交子气。他虽然说还有球，但是已经没多少了，就剩下那么1/10左右的样子。这边来炸，来。那这边前锋要过来搞事情，他要跟祭司配合一波贴救。那这边监管者看一下，要不考虑下天起来打气球刀炸，然后再一刀，哇，震慑打断救人，哎呦帅，这边佣兵，哎呦三护肘就算了，不止了吧，三护肘，哎，佣兵三护肘，三护肘哥啊，不是你这，哇，不是哥，你搞错，三护肘直接两护肘，你有护肘你弹开不行吗？5秒钟你稍微搏一下，往左边走，往右边走，你这这边节奏不会打个5台机4杀吧，机械师修建台店家修不开，那真不用混了，我跟你讲，这边把人上挂，然后就这边继续，对，这回没有祭司可以补场点，哎这边哇看见人了，人来救，怎么说一个遥控雷爆炸到前锋了，前锋那边哎什么情况，那边是个假人吗？对不对，这边是什么情况，没看懂，那边哦，那是个大洞，接大洞了，大炸到祭司，哎，那是个遥控雷，这好像是炸，不过这边遥控雷方便了，那这边祭司。
知道结实在教自己一个雷弱结实能干嘛呢，是吧？一个雷弱的这边前锋还有情况一点点，没事，小红炸弹结实又自己，哎，有点无限循环，但还是前锋之前我就佣兵的时候教过自己，这倒也不算是一个无解的了，好吧。哎呦，这把开局那结实被找到就是个就是个难搞的，这边直接炸弹二连雷控，还是直接跟上去一刀一刀炸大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再见。